师哥，你爱看电影吗？你知道最近上映的那个《哈利波特与凤凰社》吗？就是那个最火的那一部。啊，这个我知道。我觉得那一集小天王星他死得太惨了，我听说下部戏连那个邓布利多都会死。哎呀，如果又死了，我都不看了，我快受不了的。服务员，给我加双碗筷。好的。我那个炒饭在那边呢，一块在这儿吃吧。对呀、啊，在这儿吃吧，我给大家讲个冷笑话吧。说我邻居姓朱，他们家祖籍呢在四川，所以他妈妈就给他取名叫朱川。结果他妈妈每次买完衣服回来，都会跟别人说，这是给我们家朱穿的。是不是很好笑？哈哈哈哈哈！服务员，炒饭快点啊！还有再来份肉。